这里是解读君的频道，这里不会浪费你时间。解读君备注：这个是某机构内部闭门会议的重要内容，时间点在于2025年6月29日的最新内容。本次内容重点谈到了美元走弱的弱势地位。在过去的时代之中，美金走弱，但是美债上升都是崩溃和崩盘的先兆。这次居然市场再次出现这种情况，到底应该如何看待？难道会有市场崩盘发生吗？解读君频道完整无删减的视频首发于 YouTube， 建议大家同时关注解读君推特 X 的同名账号，视频文字稿和精选文章都发布在 X， 谢谢大家。配置比特币。注册 OKOE 和币安交易所，这俩最适合新人投资比特币的途径。注册赠送美金，详情见下方。投资港股美股，选长桥证券，新人1100多港币的福利赠送。如何出金到海外，也手把手教你。详情见下方。欢迎你加入群聊一起交流。聚焦于几个关键问题哈。那么第一个其实就是我们觉得最近最需要提示的是我们对于美元的一个思考跟观察，就是美元到底还能不能美啊？弱美元的交易到底怎么去评估它？我们整个从现在发生的背景来看，从4月3号对等关税以来，美元走弱，然后呢，美国国债利率反而是走高的。这个数据的背离，其实会让很多大类资产配置交易者会产生一种很熟悉的感觉，好像特别像一种新兴市场的那种崩溃的前段的感觉，就是外国资本对吧不信任你，然后抛弃你的主权债务，然后进而看到资本外流，然后汇率贬值，往往是这样一种直觉上的感觉。但其实这种直觉和趋势呢，我们觉得在美元的研判上还是需要更仔细的来辨别。首先第一个概念，我们认为去美元跟弱美元本质上是两个交易。去美元化交易指的是我们在资产端出售美元资产，也就是说你的这个机构对美国其实是一个资负表收缩的概念。但第二个弱美元交易不见得，你可以保持资产端对美国的资产敞口不变，然后呢你弱美元交易是增加了对吧美元看空的仓位，那这样的话其实本质上来讲你对美国并没有出现缩表，这两个其实是有很大区别的。所以我们认为4月份以来的美元走弱，我们倾向于是弱美元交易，不是去美元交易，是弱美元。那么这个弱美元交易我们研判应该很大的可能性已经接近尾声了。这里面我们把整个事情的一个思考过程做一个梳理啊。那么首先我们看到4月3号对等关税这样的数据背离，让我们产生了新兴市场这种被这个外国或者非美资本抛售美国资产的一种感觉。这个我们先从两个基本事实谈起，然后一层一层推理。首先在推理之前，我们两个基本事实，第一个基本事实就是从2015年美元走弱，2015年这个2014年美国的 taper 到2015年第一次加息，就是14-15年其实形成了美元这10年的一次拐点嘛，就基本上开启了连续10年的一个强美元的这样一个周期啊，美元强势已经很久了。所以从2014-15年以来，整个全球环亚太包括欧洲的这个长期寿险养老保险公司，那么可能都做了非常多的持有美债的这样一个套息交易。那同时呢，因为美元一直在强势周期嘛，所以大家其实是多少持有一点美元敞口的。那我们赚的是两个钱嘛，第一个钱是对美债的这样一个套息交易，第二点赚的是美元升值的钱。这个交易本身在2023-2024两年更加的极致化了，因为23-24两年美元创新高，这两年整个美国资产例外论特别的顶这个预期特别的浓烈。所以这个背景呢，我们看到在2024年年底2025年年初的时候，全球主要的这些环亚太欧洲养老保险公司，那么对美元的这样的一个货币对冲比例都达到了过去10几年的一个偏低位置，也就是说敞口特别大，有意维持这个敞口，因为你23-24年美国例外论特别鲜明嘛，有意维持了美元敞口。所以这样的两个背景，那再往下去做推，这是第一个背景。第二个背景呢，就是那么我们看到这养老保险公司它这个 hedge ratio 它的对冲比例跟什么相关？它这个对冲比例其实跟汇率波动率相关，也就是汇率波动率高它对冲比例高一点，汇率波动率低对冲比例低一点。那已知这两个基本知识，我们可以开始推演了。首先第一步，我们看到4月3号对等关税之后，美元跟美债利率这样一个背离。那么这个背离，那对于这些持有非常多的美元敞口的环亚太欧洲养老保险公司来讲，它可以有两个选择，第一个去美元化交易，第二个弱美元交易。因为4月3号特朗普关税一打，汇率波动率第一步出现了上行，汇率波动率上行之后，对于这些对美元的对冲 hedge ratio 比例比较低的这些机构来讲，你有两个选择，第一个去美元化，你可以把美元资产卖掉，你的对冲比例自然就上去了。第二个就是你如果维持美元资产不动，那你就需要去补美元空仓。那到底是去美元化弱美元化，在第一个思辨上我们倾向于是弱美元化，因为并没有看到从 EFP 包括 SIC 所有的数据层面上，跨境资本流动数据上能够看到外资持续流出美股美债，没有的。那我们倾向于是弱美元。弱美元的证明是我们看到国际资本流动不支持前者，然后同时呢美元空仓的持仓量大幅上行支持后者，那就看到了你的期货持仓上，特别是资管机构的投机美元持仓上从净多头翻成净空头。我们现在看到空头持仓当量应该是过去3-4年的一个极值位。
那么这个是我们对整个事情的一个基本理解，就是它其实是在补这个美元空仓，形成一个对冲，然后拉高自己的对冲比例嘛，完成这个对冲比例的回归。那对于这个背景之下，往未来展望美元，你回答又需要做思辨，回答2个问题。第一个就是，那你这个 hedge ratio 补没补完呢？如果美元空仓没补完，你还要再继续补，那可能美元还要再跌一点，对吧？这是第一个观点，第一个值得思辨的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那现在这些美元的空仓，它的持有人结构是怎么样的，对吧？是集中度非常高，还是说非常分散？因为集中度越高，交易惯性稍微强一点，这个集中度比较低的时候，它往往会容易发生这个盲从效应嘛，就所谓的羊群效应，很容易稍微大家就形成反向踩踏，因为主体分散，每一个主体拿都很少，大家可能就会抢，那就会形成这样的一个反向踩踏，那交易可能就脆弱性和波动性偏强一点。第一个问题，很遗憾，并没有非常严谨的全球的养老保险公司的第一时间的这种统计数据告诉我们说这个hedge ratio对冲比例到多少了，敞口已经降了多少了，没有这样的数据。但是我们能够看到从一些零散的数据来看，比如说像欧洲的丹麦啊等等，有一些能够看到5月份数据和高频数据的，那么养老保险公司的这个对冲比例已经拉到比较高的水平了，就是跟汇率波动率基本咬齐了。这是一些观点。当然它这个可能我们考虑到全球的金融机构在国际资本中这个国际资本账户偏策略可能会高度趋同，所以我们可能会怀疑这种交易的至少美元空仓补的最猛的那段，我觉得基本上已经过去了。当然可能还剩一点点，有一些样点的数据可能也并不完全支持啊，比如我们可能看台湾，它可能补的稍微慢一点。那整体来讲，我们觉得主流上至少很值得关注的是，有可能补差不多了。这是我们从欧洲一些养老保险公司有数据能够看到明确验证的。那这是第一个观点，那就意味着美元贬的最快的时候过去了，有可能还剩一点，但至少你的主波段可能过去了，这是第一点。第二点，那配合着我们看到美元的这个空头持仓当量是过去4年的最低，然后就是这个过去4年的最大的一个持仓当量，这个低指的是它这个负值比较深嘛，绝对值高。那么在这个位置上，它的集中度确实我们可以看到美元空仓的集中度 CR4、CR8 大概都在过去的15年的一个历史最低位上。那么美元的这样一个空仓的一个集中度来讲，像正常的比较集中度高的时候可以高达 CS、CR8 达到90%-80%，低的时候大概20-30%，正常均值应该是60-70-80%，现在大概就是一个30-40这样的水平，非常非常低。就是你当量空单量这么大，4年最大，但是这个单量的分布是过去10年最分散的，可以是这样的一个交易结构。那如果你的主补仓已经过去了，那这种交易结构就意味着，如果后面美国经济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如果美股那边它整个科技的这个前沿的这个没有形成特别快的一个崩溃的一个验证的话，还能维持强劲，这2天其实美股也在创新高嘛，那基本维持这样的一个情况的话，很有可能只要美元波动率慢慢下来了，那么可能我们认为就是你前期这些激进的美元做空的这样的一些单量，很有可能稍微一波动可能会形成反向踩踏。所以我们整体的观点认为，在未来6个月这样的一个范围内吧，我们认为美元贬值最快的一段已经基本过去了啊，大概率美元可能会进入到一个震荡期，甚至我们都需要警惕美元可能会出现波段式的反弹风险。这个是我们对弱美元交易的一个大的判断。所以内平外变指的就是现在可能在政治局会议之前，或者在中美的经贸关系有进一步的清晰的变化之前，内部其实是偏寡淡偏平淡的，整个偏平，政策呢可能很难有特别大的变化然后都等着可能外部变化，包括我们看到那个这个货币货动报告其实也会把择机降息降准删掉了，变成了就是灵活把握节奏等等，都能看到一个相继有的。所以内部其实我们短期来看可能是一个内平外变，而外面这个变可能很大一块是过去的2-3个月非常非常强的那种去美元化叙事的一个反转，或者说至少是一个去美元化叙事的一个极致位置的一个缓和，可能是这么一个看法。所以我们觉得提示这种变化弱美元交易已经接近尾声。那么接下来我们谈这个经济的几个问题。那么首先请宁波给我们讲一讲从经济数据当中怎么去找寻这个消费潜力的群体，包括最新的一些数据点评的一些视角。宁波。好的。我们对于消费，因为这个5月份消费非常好，所以大家对消费的关注度呢也在上升。但是我们在想一个问题呢，就是说5月份这个消费的超预期它可能还是跟这个以旧换新，包括这个618促销的提前，也包括一些这个我们的这个节假日的一个错位是有点关系的。就后面整个消费的亮点，我觉得可能还是得就是从这个消费者这个群体里面我们去思考。那么我们去做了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分类就是说每一个人他这个钱的来源应该是不一样的，就是每一个消费群体。那么我们去做这个分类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其实有一些群体是实际上是在改善的但是呢这个改善的。但这个消费能力的改善到底会不会转化为这个消费支出那么可能是一个问题但是有些群体呢，它的消费能力可能是在走弱的那么后面对于这种消费能力走弱的群体，我们其实可能会需要重点关注他们的这种代表消费能力的指标。那么具体来说的话，就是我们觉得消费能力可能在改善的有这么几个群体，比如说第一个这个就是这个城镇经营者
啊，因为这个经营性的收入其实是在回升的。那么这一块的话，我们估计可能跟这2年这个餐饮的回升，包括一些这种服务业这种好转，可能是有点关系的啊。但是这一块呢，就是说怎么去观察它的这个消费意愿的回升，这个就比较难了啊，只能说它的这个消费能力啊可能是在回升的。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就是这个进行这种预防式储蓄的群体啊，如果这个群体它的这个资产如果主要是储蓄的话，那么它的这个消费能力可能是在提升的啊。但是这个群体其实去观察它的消费意愿，我觉得可以去看我们的这个定期的这个存款的占比啊。如果定期存款占比有所回落，那可能他愿意把这个消费能力转换为消费支出啊。然后第三、第四的话，就是还有2个，就是这个一个是这个60岁以上的老人啊，我们去看这个社保的支出啊，其实增速还是蛮高的啊。然后第4个就是这个农村的这个就是工作人员，什么意思呢？比如说，其实我们中国大概还有那么几千万在农村的这个单位里面上班的啊，可能包括比如说这个村支书啊，或者说这个农村的一些这种企业，因为有些企业它可能为了图这个劳动力便宜啊，还是有一些企业在农村的啊。大概我们观察到这个消费能力的改善的大概这么几个群体，然后可能有些弱化呢是这么几个，比如说这个愿意借钱去消费的，那我们可以看到整个目前这个居民的贷款增速啊还是在走弱的过程中啊，虽然我们的这个消费贷的利率已经降了很多了，但是这个贷款增速其实还是偏弱的。然后第二个就是这个主流的这个城镇就业群体，那我们去观察一些这种就业相关的指标，就是这个收入增速啊，实际上是有所放缓的。这里面我们可以推荐大家关注3个群体，第一个就是这个城镇的非私营啊，这个群体可能包括了一些像公务员啊、这个教师啊、医生啊这种偏这个事业单位为主的一个群体啊。然后第二个就是城镇私营单位啊，然后第3个是这个灵活就业人员。那我们看到，比如说2024年的数据其实显示3个群体的收入增速呢，其实都是有所放缓的。那么2025年的话，就是能够看到像这个灵活就业群体、农民工的这个收入增速啊，实际上是要比2024年要稍微差一点的啊。这个群体我们觉得这个消费能力可能是在走弱的啊，这是第二。然后第3的话就是这个如果你的资产主要是依赖于这个就是房子的话，那么我们看到这个房价的同比还是偏弱的。那包括我们点评里面我们提到的就是我们重点关注的这个最强的5个城市，就是北京、上海、深圳，还有这个杭州、成都。那么这5个城市其实最近的2手房交易量也有所走弱啊。那么如果你的房子，如果你的资产主要依赖于这个房子的话，那么可能这个消费能力可能是在走弱的啊。然后大概就这么几个群体。那所以后面其实我们的关注点啊，我觉得一个是这个房价，另一个是这个居民的贷款利率啊，另一个就是这个居民的这个定期的这个存款占比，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工资增速。那我觉得这几个指标可能对于我们后面的这个消费的这个研判可能会比较重要一点啊。这是我们的一个消费这一块的一个思考。那以上就是我的一个汇报。好的，谢谢银波。整个就是说我们在整个虽然经济数据偏平淡的过程当中，我们还是在积极找寻有哪些可能会带来结构性的变化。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们金融海外政策3块哈。第一块就是若愚给我们讲一下20周过程报告的点评，然后是文清把美国经济的领先指标给我们捋一下，美国经济目前客观来说是个什么样的情况。最后是袁玲玲帮我们去按照14.5当时的节奏来看一下15.5的一些时间表上能给出大家一些重要时间的一些参考啊。那结合未来这个3个方向呢，我们基本结论就是说，可能重点提示一下，对于美国经济这一块，我们通过领先指标能看到美国经济基本上就是一个不好不坏的情况。你说经济特别差，想去看很大的美国经济再掀起一次什么美国经济衰退论啊之类的，这个可能还是要保持客观的冷静。然后美国经济特别好，大美利减税也很难，因为大美利减税相对于17、18年，它当时对于美国 GDP 的这个脉冲效应，占当年 GDP 的增量大概能有占当年 GDP 的比重能有0.7个百分点的拉动，因为你那个时候18年美国 GDP 增速大概就是1.5到2嘛，你等于是占 GDP 增量的一半。但这一轮整个大美利的减税跟上一轮减税明显会对经济的弹性的提供会弱很多。它虽然减税规模非常大，但是很多都是延续的前期，真正的增量只有0.1.2。那你现在美国 GDP 增速2左右，你这增量只占10%，这个很显然脉冲效应会小一点啊，所以这是很难好。很难差呢是美国经济的很多领先指标，虽然边际上会有一些参差不齐的走弱，但是硬数据偏强，就是风险上来讲整体还是有限。这其实结合我们刚刚讲的美元的交易又比较极致来看，其实可能美国经济如果没什么事儿，美元交易又弱美元交易又接近尾声，其实你后面美债的空间对应到你的美债利率下行的空间其实也很有限，美元可能还有一些反弹的风险，这是我们对下半年整个外围环境比较重要的研判。好，那接下来就我们若愚、文清、玲玲分别就这3个问题给我们做一个简单的汇报。会议助理。
各位领导好，华创宏观的文若愚周五刚开了这个央行刚发布了这个货币政策委员会例会的这个通稿我们整体觉得学习的这些心得如下。就首先第一个层面呢，其实我们该关注的就是你与一季度相比，那么例会的哪些变化值得我们关注？这里边的第一点呢，其实我们能看到在政策基调上呢，例会删去了这个把实施扩大内需战略同深化供给侧结构性改革有机结合起来，并增加了这个把做强国内大循环摆到更加突出的位置，统筹好总供给和总需求的关系的这一个表述。首先这里边有可能分为两点，第一点呢，就是近期总理呢在5月15日做强国内大循环工作这个推进会上呢，其实强调呢把做强国内大循环作为推动经济行稳致远的战略之举。那么与此同时呢，我们能够看到第二点，就是把实施扩大内需战略同深化供给侧结构性改革有机结合起来这个表述呢，其实是央行自2022年的4季度沿用到了今年的1季度。值得一提的是，2020年的4季度到2022年的3季度的表述也与上文比较接近，当时的表述为呢是坚持以深化供给侧结构性改革为主线，实施好扩大内需战略。所以这是第一点呢，我们觉得在政策基调上有一些变化。第二点呢，是在货币政策的思路上呢，其实表述有变化，删去了择机降准降息，增加了灵活把握政策实施力度和节奏的表述。那对于这一点呢，其实我们理解呢，就是央行这一轮呢，还是在为确定性护航的思路没有转变。这意味着，其实你如果国内经济平稳，资本市场平稳，其实央行呢可能相较于偏观察。但是如果只有当你国内经济形势出现某种不利变化，或者是扩张的财政政策产生了加息的压力，再或者资本市场这里边楼市股市遭遇某种冲击暴跌，那么我们仍然觉得降息降准是仍然可以值得期待的。那么变化的第三点是在汇率表述上，央行删去了加强市场管理、坚决对市场顺周期行为进行纠偏、坚决对扰乱市场秩序行为进行处置的表述。那我们理解呢，在当下美元相对偏弱的背景下呢，汇率对货币政策的掣肘客观不强。但其实像我们首席在前面汇报的一样，那么一旦后续你美元呢出现任何反弹这种变化的现象呢，央行那个时候如何再去表述对于汇率的认知，其实更为重要。当下汇率可能不是你央行非常关注的一个焦点。那么这以上是第一部分，我们与一季度相比这个例会变化的一些表述。第二部分呢，我们来探讨一下与一季度相比例会没变的那些表述。从表述上看呢，在货币政策态度上，央行维持了这个货币政策适度宽松的表述，同时呢，央行也维持了这个畅通货币政策传导机制，提高资金使用效率，防范资金空转的表述。那我们如何去理解货币政策的适度宽松和防范资金空转的诉求呢？我们认为呢，可能影响这两者平衡最关键的因素呢，在于居民存款搬家至非银机构的规模。这里边可以分为两点理解。第一点，居民存款搬家的时候呢，其实资金客观有脱实向虚的风险。如果央行同时加大投放，非银机构受到居民和央行的双重的这样的一个流动性的支撑，那非银流动性的淤积呢，容易推升资产价格，积累系统性的风险。与此同时呢，居民存款搬家呢，居民存款转化成非银存款，非银存款如果淤积，并且由于非银存款不缴准，所以央行投放再贷款补充商业银行准备金的必要性呢，客观是降低的。所以自上这两点呢，我们理解这一轮货币政策的适度宽松跟防范资金空转的诉求呢，其实在这样的两者的这样的一个叠加之下，对于央行货币政策的理解，我们可以简单理解为资本市场越弱，那么央行呢宽松稳定资本市场的概率越大，那么资本市场越好，央行防范资金空转的概率也就越高。这一点我们也想表述，其实这一轮的这种资金流动性的宽松跟14、15年的那种股债双牛可能是不一样的，而这一轮呢，可能更重要的呢是根据资本市场的变化再去研判资金和研判利率的一些情况。所以我们认为这一轮宏观交易上可能比较重要的一个观点呢，就是看股做债。第三点呢，就是我们从这个方式上，我们也能看到央行投放流动性的方式呢，可能发生了一些边际上的改变。我们过去20年呢，其实央行投放流动性呢分为3段，比如说03年到13年，我们当时主要央行呢通过买入外汇的方式投放流动性。那么14年之后呢，由于你这个外汇占款其实变化非常平稳了，在这种情景下呢，央行开始通过向银行投放再贷款，还有逆回购这种方式呢来投放流动性。那么2024年以来呢，其实我们觉得央行的投放思路再次发生了转变，它增加了通过公开市场操作买卖国债，以及创设了这个证券基金保险公司互换便利和股票回购增值再贷款等方式。这种改变意味着什么呢？我们猜想就是当下央行投放流动性的这个诉求呢，不只是支持商业银行的信用扩张能力，同时呢还有稳定股债市场流动性的诉求。这里边也是一方面能够更好的平衡债券市场的供求关系，另外一方面呢也能带动股票市场交易量的这样的一个持续改善。那么这以上呢就是我这边的一个整体的汇报。
近2个月以来呢，中央对“15规划的部署是正在加快的。那么4月底、5月初，总书记是亲自做出了2次指示。那么前几天，就是总理在达沃斯论坛上也是特别提到，今年要制定“15规划。那么在此背景下，我们是对5年规划的时间线和目前已有的重要信息做了个完整的梳理。那么第一步规划的时间节点最主要的是2个，一个是下半年的中央全会，它会通过规划的建议；第二个是明年3月的全国人大会通过完整版的规划纲要。那规划的建议呢，篇幅是比较短的，14.5的话大概是2万字。那么之前一般都是在5中全会通过的。那么另一个是完整版的规划纲要，那么14.5的话大概是长达7万多字。那么从下半年往次年的3月看呢，中间可能还会穿插若干的重要事件，可以帮我们做一些前瞻的判断。那么这里我们是主要对14.5的情况做一个复盘，大概的过程是这样的，就是第一步确定时间，当时是在2020年的7月底政治局会议上，那么确定是当年10月份召开19届5中全会，并通过14.5规划的建议。那么当时的政治局会议其实已经对14.5有了一定的定调，比如说他要提到要增强机遇和风险意识，比如说要把新发展理念贯穿全过程和各领域。那么第二步是在8月份，规划的建议是在党内一定范围书面征求意见。那么这个范围有多大呢？12.5规划的时候，它是有明确提到向120多个单位、部分党内老同志、党的代表征求意见。那么第3步就是10月份建议正式通过，当时的19届5中全会是在10月29号闭幕的。那么当天晚上就发布了会议的公报。那么其实公报已经对建议的内容做了一定的阐述，比如说提到科技创新、双循环、绿色发展等重要内容。那么过了几天是到11月3号，那么新华社是正式发布了2万字的规划建议，以及总书记对建议制定的一个说明。那么第4步就是对规划纲要进行一个部署。那么在10月底到次年的3月，那么高层的多个重要行程都是和14.5规划紧密联系的。那么规划纲要的思路呢，在这段时间也是变得更加清晰。那么相关的行程，比如说总书记的地方考察，那么年初的省部级干部研讨班，以及政治局集体学习等等。那么比如说在当年的11月份，总书记考察的地点是长三角，那么考察的核心就是绿色发展和生态环保。那么比如说次年2月份的政治局集体学习，它也是以14.5为主题的。那么总书记他在会议上就高度强调新发展理念，然后并且提到地方不能脱离实际硬干，更不能为了出政绩不顾条件什么都想干。那么第5步，也就是3月份，就是5号到10号的人大通过规划纲要，那么并且在次日的也就是12号，新华社会授权发布纲要的全文。那么以上是大概是14.5规划的一个大概流程。那么就是第2部分，就是当前已有哪些信息可以帮助我们对15规划做一些前瞻。那么我们主要关注2个层面，一个是总书记4月30号召开的部分省市区15时期的经济社会发展座谈会。那么会议它其实主要是重点是2个方面，一个是更关注安全，第2个是新质生产力。那么会议是有明确提到要更加统筹发展和安全，然后必须把因地制宜发展新质生产力摆在更加突出的战略位置。那么第2个就是发改委、工信部等主要部委他们对15规划的一个部署。那么目前我们的梳理来看，主要涉及的是外部环境变化、科技、新质生产力、优化出口结构并扩大内需、人口、民生等等领域。那么其中特别提到的产业呢，是包括比如说人工智能、大数据、量子信息、芯片、新能源材料、生物技术、工业互联网等等。那么以上是我对15规划纲要的一个主要汇报。好的，那最后一部分的话，我这边来给各位领导汇报一下我们近期这个新的美国经济的这个专题报告，美国经济的前瞻指标们。那近期的话，美国的经济硬数据和软数据之间的话分歧也开始收敛，那越来越多的硬数据开始指向经济下行。那本文的话就通过这个对于美国就业、库存、投资、消费、金融5个维度的这个前瞻指标做一个拆分。
那么从而来总结当前的这个美国经济的现状和前景。那从结论来看的话呢，美国经济当前的话整体呈现一个下行的趋势但是爆发风险的概率不大接下来的话，详细从结构来看的话，第一块美国就业市场的部分的话整体呈现出一个结构性的弱化，供需关系显著在降温从就业现状来看的话呢，我们根据亚特兰大联储对于就业市场数据的一个5个维度的拆分，可以看到当前的话，整个美国的薪资增长属于是偏强的但是就业数据的其他的一些结构性数据的话呢，都提示就业市场在弱化，比如说像就业市场信心指标、雇主行为指标等。那从就业市场当前的供需关系来看的话呢，那么需求端我们用职位空缺数来看的话呢，目前是处在这个低于18到19年均值水平的一个状态供给端以劳动参与率来衡量的话呢，可以看到也是弱于这个18到19年均值水平。那从劳动力供需缺口来看的话呢，当前的这个职位空缺率比上失业率也是相对在弱于这个疫情前的水平。那整体说的话，可以反映出目前劳动力市场的供需关系是在显著降温的那么这个是劳动力的情况。那第二块的话，从库存情况来看的话呢，结论来说的话，当前是处在一个补库存的周期，那未来的话，大规模补库的概率可能就不大了那么从当前的美国的库存周期，我们以这个库存同比和制造业 PMI 来共同进行周期划分的话呢，可以看到今年的话呢，整体是处在一个补库存的过程当中但是呢这个补库存的力度比较弱，并且的话呢，因为整个 PMI 一直处在50上下波动，所以补库存的话也呈现出来一个这个主动补和被动补交替的这么一个状态。那么目前从领先指标来看的话呢制造业 PMI 当中的自有库存减客户库存以及 OECD 综合领先指标，它都指向了未来的3个月到半年的时间呢，大概美国的库存投资是向上的，但是呢向上的规模是有限的，所以补库存的话呢方向可能是在补的，但是补库存的大规模大幅度补库存的概率是不大的。第三块从私人部门投资来看的话企业投资的话整体可能还是继续下行，那么地产投资的话同样也是难有一个比较大的起色从这个企业投资来看的话呢，我们从领先指标制造业的新增订单、制造业 PMI 以及企业利润来看的话呢，它共同都指向了一个企业的投资增长可能会继续下行那么从这个地产投资来看的话呢，我们还是延续了之前我们这个买建扩容4个维度的指标。那么可以看到当前的话呢，居民的整个购房的意愿是比较弱的，这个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居民当前向贷款机构提交贷款的这个申请数量来得到一个验证那建筑商的话呢，整个建筑商的这个地产的这个投资意愿和乐观程度都是在下降的。库存来说的话呢，1、2手房的库存当前都是处在一个上行，并且是在一个比较高的位置那么这个融资来说的话呢，这个融资利率目前还是在6%以上一个比较高的水平所以整体来讲的话呢，这个买建扩容4个维度都指向地产投资是难有起色的那第4块从居民消费来看的话呢，整个消费能力的方向是在减弱的，但是爆发风险的概率是比较小的消费能力的减弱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居民的这个收入的增长，它在2025年来说的话呢，整体方向是下行的，因为今年整个就业市场是在弱化的，薪资增长还是在放缓的同时的话呢，从这个财富效应来看的话呢，因为美国其实整个居民消费当中45%都是由收入前20%的人群贡献的，那么这部分人群呢，他们又拥有了全美大概80%多的这个权益资产和50%多的这个房地产资产所以整个财富效应呢，对于美国的这个居民消费的影响是非常大的。那么目前来看的话呢，美股它整个一个当前1季度下跌的一个趋势，并且后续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潜在的下行的一个压力之下的话呢，那么可能对于这部分人的这个消费能力的冲击是比较大的但是考虑到目前整个居民部门资产负债表是比较健康的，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杠杆率很低然后付息压力比较的小同时这个以现金和这个货币基金所衡量的类现金资产的占比也是比较高的所以居民部门它出现流动性问题或者债务风险的概率是比较小的。那最后的话，从金融条件来看的话呢，不管是这个彭博金融条件指数，还是芝加哥联储的国家金融状况指数，都可以衡量出美国当前的金融条件都是在边际放松的所以综合我们这5个维度来看的话呢，可以看到其实美国经济的大方向上确实是在下行的但是呢，出现这种尾部风险的这个概率是比较低的所以这是我们通过这个领先指标可以看到当前美国经济的一个现状的情况那以上是我这一部分的这个会议的内容。那也是今天我们这个巡度的所有的内容。那感谢各位投资者来参加我们华创宏观巡度电话会议。更多财经干货，请关注 B 站迦南长老。解读君备注：2025年全球经济将处于多重力量博弈的复杂格局中，既有周期性调整压力，也面临结构性变革机遇。以下从全球趋势、中国经济、关键领域及风险因素4个维度展开分析。1、全球经济温和复苏下的增长分化与政策博弈。1、增长放缓与通胀回落。全球经济增速预计从2024年的3%左右，进一步放缓至2.3%到2.8%，主要受贸易保护主义、高债务和地缘冲突拖累。发达经济体如美国、欧元区增速降至1.2%到1.9%，
新兴市场和发展中经济体增速维持在 3.7% 到 4.2%。通胀方面，全球通胀中位数已从2024年的 4.6% 降至2025年的 4.2% 到 4.3%， 但核心通胀粘性较强，尤其是美国核心 PCE 预计维持在 3% 左右。制约货币政策宽松空间。2、货币政策分化与跨境资本流动。美联储渐进式降息，尽管美国经济增长预期下调至 1.4%， 失业率升至 4.5%， 但高关税对通胀的滞后传导，预计2025年夏季凸显和劳动力市场韧性，可能推迟降息时点。市场预期美联储将在2025年实施1到2次降息，累计幅度约25到50个基点。欧洲央行与日本央行，欧元区已进入降息周期，预计全年降息幅度超美联储。日本结束负利率后，可能进一步加息，推动日元汇率企稳。新兴市场政策空间。中美欧货币政策周期错位缓解了新兴市场资本外流压力，人民币汇率、跨境资金流动和证券市场信心有望改善。3、贸易保护主义与供应链重构。美国单边关税政策，实际税率达1938年以来最高水平，和有岸外包策略加剧全球贸易碎片化。预计2025年全球货物贸易量增长放缓至 3% 以下，供应链呈现近岸外包与区域化特征，墨西哥、越南、印度成为新枢纽，但物流瓶颈，如墨西哥跨境运输成本激增 15% 和合规风险，如墨西哥海关突击检查制约效率。2、中国经济政策托底下的结构转型与内需激活。1、增长中枢温和下移，政策精准发力，基准情景与政策弹性。2025年中国 GDP 增速预计为 4.8%， 基准情景若通过提高赤字率、加大科技创新投入等政策刺激，增速有望回升至 5.0%。 政策工具箱包括超长期特别国债、消费补贴如以旧换新、房地产就是组合拳降准、LPR 下调、购房补贴、潜在增长率支撑。高技术产业投资连续4年年均增长 17.4%， 工业增加值增速预计达 5.2%， 新质生产力如人工智能、绿色能源成为核心驱动力。2、内需驱动与消费升级，消费潜力释放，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增速预计回升至 4.3%。 政策聚焦中低收入群体增收，如提高养老金、生育补贴，农村消费市场扩容，打击假冒伪劣，优化物流及新兴消费场景，银发经济、冰雪经济，投资结构优化，两新新基建、新型城镇化和2重重大战略。重大工程项目投资加速，城市更新、绿色能源等领域成为重点。3、外需承压与贸易多元化。尽管全球贸易壁垒加剧，如欧美对华商品限制，中国出口增速仍有望保持在 3% 以上，依托产品竞争力提升，如新能源汽车、锂电池和市场多元化。东盟、中东、拉美跨境电商、数字贸易如 TikTok、Shop 在墨西哥布局和服务贸易成为新增长点。4、房地产市场止跌回稳与区域分化，政策密集松绑，降准、LPR 下调，首付比例降至 15%。购房补贴等政策推动一线城市北京、上海房价企稳，部分2线城市杭州、成都成交量创新高。结构性挑战：3、4线城市库存去化压力仍存，房企债务风险需通过白名单专项借款、不动产 REITs 等工具化解。3、关键领域技术革命、绿色转型与产业链重塑。1、半导体与人工智能，算力竞争与供应链重构，技术突破与产能扩张。全球半导体市场规模预计达6970亿美元，逻辑芯片 AI 加速器和存储芯片 HBM 主导增长。台积电美国工厂量产4纳米芯片，中国半导体产能增长 14%， 但先进制程仍受设备限制。地缘政治风险，美国对华出口管制，四方联盟美日印澳半导体合作加剧技术脱钩。中国加速构建自主生态，如华为盘古大模型、长江存储。AI 商业化落地，生成式 AI 如文心一言、星火大模型渗透企业服务、医疗、教育领域，具身智能推动机器人在制造业应用。4、风险因素，地缘冲突、债务危机与政策不确定性。1、地缘政治与供应链冲击，中东与俄乌冲突。霍尔木兹海峡航运安全、红海商船袭击威胁全球能源和贸易通道，若冲突升级，可能导致油价暴涨和供应链中断。中美博弈，美国对华加征 125% 关税，技术封锁如半导体设备出口限制，可能引发贸易战升级，拖累全球增长 0.2 到 0.5个百分点。2、债务风险与金融脆弱性，新兴市场债务压力，新兴市场债务规模达105万亿美元，蒙古、阿根廷等国面临偿债危机。IMF 援助依赖结构性改革，如阿根廷需解除资本管制，重构税收体系，发达国家财政可持续性。全球公共债务占 GDP 比例升至 95.8%。美国、日本等国债务利息支出挤压财政空间，货币政策转向可能引发主权债估值波动。3、政策不确定性与市场预期，美联储降息路径、降息时点和幅度取决于通胀回落速度，核心 PCE 需降至 2.5% 以下和失业率变化阈值或为 4.5%。若降息滞后，可能加剧美股回调风险。选举周期影响，美国大选、欧盟议会选举可能导致贸易和移民政策转向，增加市场波动。总结，2025年全球经济将在低增长、高波动、慢转型中寻求平衡，政策韧性、技术创新和区域协作将成为破局关键。中国需在扩大内需、产业升级和风险防范中把握战略机遇，为全球经济注入稳定性与增长动能。解读君频道完整无删减的视频首发于 YouTube， 建议大家同时关注解读君推特 X 的同名账号，视频文字稿和精选文章都发布在 X。谢谢大家。配置比特币
注册 OKOE 和币安交易所，这俩最适合新人投资比特币的途径。注册赠送美金，详情见下方。投资港股美股，选长桥证券，新人1100多港币的福利赠送，如何出金到海外，也手把手教你。详情见下方。欢迎你加入群聊一起交流。美股首选，全球第一美股券商，盈透证券 YB 免用和零手续费，持仓股票还能获取额外收入现金流 cash flow，点击查看。